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立法委员李坤城，五哥好，大家好。前民众党中央委员张义善，五哥好，大家好。时事评论周一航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李博毅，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邱明玉，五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黄阳明。大家晚安。好，世纪大案，那民进党前主席柯文哲案子今天下午2点半宣判。那包括检方当初在过程当中的时候，那直接列了4条罪，包括违背职务受贿罪，包括图利罪，包括公益侵占啦，类似像这次还有一个背信。那今天法院判决出来，那包括林林总总的从13年，好，那违背职务受贿罪13年一路往下，总刑期加起来大概是21年左右，然后合并刑期17年。褫夺公权6年，对柯文哲主席来讲的话，那未来的政治路到底会怎么样？那这个判决下来以后，会不会真的就断了2028的总统路？甚或对他来说，那蓝白合之间，那又会是怎么样？好，为什么我刚刚会说会不会真的断了总统路？照理来说，判了10年就断了总统路吗？那接下来还有任何其他的一些可能的机会吗？但这整件事情，好，先请教一下在场的来宾，来小玉，对，这么每个礼拜就为了等着是今天 ，OK？ 对啊，最后这个宣判跟你当初自己设想的，哦，我前几天讲我是预测18年半了，哦对，哎，结果还蛮接近的，对，OK， 好，所以大概在落在你这个范围里头 ，OK？ 来，博弈，我觉得比我想象中低了一点，我觉得会过10年。你觉得会过20年？我觉得过20年。他总刑期本来是21年，21年，对，我本来认为他会过20年，过20年 ，OK。但尤其那几个罪名，你觉得如果21年就一定都会成立嘛？对，所以加起来20年。对，杨明，我没有去想过这个问题，因为我只在乎说，如果今天他收贿成立，一定10年以上，一定过10年，对，就一定过10年嘛，那就中了嘛。那像以这个，就是他既然4个罪都成立17年，我觉得就不意外，OK。来，坤城。尊重法院合议庭的判决。你们很怕讲了什么以后，对啊，有人会因为这个是有政治是不是有政治效应？对啊，所以政治人物不方便讲，但是名嘴大家可以讲。我可以收回来吗？没有，你不会，你没有关系，因为你不是执政当局，你们不是执政党，对，我们蓝白合。对，不是，我要教博弈，你要说，因为我觉得赖政府就应该会判到20年。这个太政治化了啦。对，我们讲这个，我们讲。OK， 来一下。最准的是周英军老师啊，1年前啊说柯文哲要走空王运啊，结果他说空王运要走几年？17年，准的，今天就被判刑17年，是1年前就预测了哦。所以大家都比跟这个周英军老师都略逊一筹啊。OK， 但是也不违背你这样法。如果是这样的一个，是我本来就预测在15到20年。你中间那个包括210万，对，我也认为1500的证据比较薄弱，210的证据可能会用所谓的违背职务受贿罪起诉，而且今天也是正确的预测到，今天法院也做这样的判决。OK， 来吧。原来我们是评估大概12到14了但是他那个前提就是说，这个都用最严苛的标准，只认到图利这样子，这样堆起来大概12了。那最后判出来21，然后打折给他17，是比预想来的重但是我也看到了很多网友就说，哇，第一次3党都觉得司法已死。就蓝白觉得判的太重，绿的觉得判的太轻太轻也是一次，对，搞不好就是因为这样，反而凸显他的公道心在。OK， 好，那接下来呢，今天呢，现场所有来宾会帮观众朋友先分析这整个这个世纪大审的这个案子，包括从过程当中，那对柯文哲柯前主席来讲，2014年整个凭空崛起，然后接下来呢，在国内政坛卷起了千堆雪，一直到现在，那面临到17年，像这样的经济褫夺公权6年，未来的政治路会是怎么样？蓝白合又会怎么样？对民众党来说，未来会因为这样子更团结、更茁壮，还是会面临到泡沫化？那2028这一局又会怎么样？好，所有的这一切，来一站是。那这个案子整个过程当中，刚才大家都在等2点半嘛，没错，2点半，然后最后法院宣判，所有这些。当看到宣判或是柯文哲、柯前主席他们去宣判的过程，然后那个表情啦，各方面。来跟大家分析一下。第一个小草的动员力，我觉得比过去都少很多。因为过去我们知道柯文哲，尤其在被交保的时候，那外面都是小草啊。今年在宣判之前动员的不多是100-200个，然后甚至很多都是从中南部坐游览车上来的表示对于柯文哲这个案子小草的信心已经越来越不足最近的脱北潮政治上的关系包含李珍秀也好，许春英也好，对于小草来讲都是一个严重的打击，所以小草的凝聚
据率已经散了啊。另外就是柯文哲反而对于这个案子他没有太大的意外，所以他在庭上只要求他不会跑啊，所以可以不要限制住机，可不可以不要？他说他没有钱啊，可不可以不要？可不可以降低？降低啊，所以他要求的是他自身权益的问题，也没有做任何的政治操作。而回过头来，我们讲说。柯文哲这个贪污罪共4案啊，总共有4个案，不是共事案啊，而是共4案啊，包含违背职务受贿罪，本来啊检察官起诉17年嘛，那现在被判13年，公益侵占的政治现金部分判了2年，公益侵占的募可的部分判了3年6个月啊，众望基金会的背信的部分判了2年，合并应该是20年6个月，但是所谓的合并刑期，他就只做了17年哦，刚好符合周应君的预测哦。那第二点。就是应小薇、沈庆金的部分哦，沈庆金被判了10年，应小薇被判了15.6年啊，就15年6个月。那彭正生判了2年缓刑，邵就被判了1年3个月缓刑哦。这2个表示他们有认罪，认罪的部分的话就以缓刑来处理。而李文忠跟李文娟的部分各判一个4年6个月跟2年4个月哦。这些东西都是所谓的其他共犯的部分，大概判的刑期除了应小薇跟沈庆金之外，其他人都还蛮轻的，甚至有缓刑的部分哦。另外，大家最关注的就是柯文哲的这个13年的违背职务受贿罪的部分嘛。1500小审是大家前阵子讨论最关注的一件事情。这部分在法官的判决里面说，他的证据力不足，所以要补足相关的证据力，就是牵涉到2审检察官可能就用这一条来做所谓的上诉的动作嘛。而且包含居士回不回来，又变成一个大家所瞩目的关键，因为我们都知道沈庆金否认他有给钱嘛，柯文哲否认他有收钱嘛，但是 Excel 档里面有写嘛，中间人可能是谁？最有可能就是橘子，而橘子回来之后，会不会成为这个所谓的补强证据的这一部分，就变成非常的关键。而这一题也是检察官会上诉的最重要的理由。另外就是对于柯文哲方柯文哲阵营来讲，他们对于律师团来讲，会认为210这么少的钱，为什么可以足以判13年这么重大的违背职务受贿罪哦？所以这个题应该也是柯文哲会去上诉的理由。但是我要讲的是，这一题刚好是我作证的这个你有去作证？对，就是210这个部分，因为检察官就是那个问我说，为什么这个210是叫做主席的募款责任额？那我就当初这个制度设计，就是原本柯文哲要求每一个助理立委发言人的助理一定要吐2名助理给党部啊。我说你这样害所有的立委都违背，都会犯到那个所谓的我要的助理费案，因为你的助理就在立法院工作，你不可能到党部工作，所以你这样的制度是设计是不行的。所以当初设计就是说，那一个助理每一个月5万的话，1年就是60万嘛，2个助理就120万。立法委员的募款责任额，李坤城也有了，每一个政党都有募款责任，民众党就规定120万。那主席比立委大所以要150万因为他身兼台北市长，所以在另外加所谓的150万，首都6都的市长150万，合并起来叫300万的募款责任额。所以他透过这个募款责任额，就跟谁募？就跟所谓的沈庆金、金华城来募嘛。那沈庆金、金华城就用人头的方式朱雅虎给了李文忠说210万，感谢560，多了一个感谢560就。代际就多掉嘛，因为感谢560，你就对价关系就形成，你是为了感谢沈庆金这个金华城案的里面的容积率的560万，说560%的这个容积率，所以你就变成对价关系形成，而金额不是重点了。金额如果要是重点的话，徐永明9年怎么办？他钱都没有拿到了，他连钱都没拿到，他就被判了9年了。所以这个对价关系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形成了一个强烈的对价关系。所以这210万，柯文哲阵营律师如果要上诉的话，他们应该也会用这一条来做上诉的动作，包含整个民众党在下午的时间也不断的说，为什么210万就变成是一个犯罪最重要的证据他们觉得非常的不服了。那未来的这个我们都会看到这样的相关的说法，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对于政治影响的部分，这个影响就非常大了，因为你有所谓的违背职务受贿罪，它的法定刑期就是10年以上，最后判了13年，所以你的总统、副总统的选举罢免法第26条第10项的规定，如果有10年以上有期徒刑，你就不能选总统了。当然，他可以说2审判下来之后，如果低于10年，我就可以选了。重点是2审什么时候判，没有人知道嘛。法律司法不会管你政治上要不要选举嘛，所以2审的判决时间就会影响到柯文哲未来会不会选总统。但是1审的判决结果，现在为止，柯文哲已经不能选总统，所以这个整个民众党未来
包含这个所谓的柯文哲的政治路，他会不会继续的想要透过选举的方式来去压迫司法？我觉得柯文哲可能打一个大问号，而黄国昌也会透过这个方式来重新拿回党权嘛。这个对于国民党来讲，蓝白合的这个利基就出现了嘛。而黄国昌也会透过这个方式来重新拿回党权嘛，这个对于国民党来讲，蓝白合的这个利基就出现了嘛。因为黄国昌跟柯文哲的路线不一样，黄国昌基本上是积极推动所谓的蓝白合，而柯文哲比较反对说我们民众党还是要有主体性嘛，所以党权回到黄国昌身上，对未来蓝白合是有助益的哦。另外就是民众党要如何处理柯文哲案。他们自己的党纪问题，民众党内部有一个叫做纪律评议裁决准则，它里面写到，如果犯了所谓的贪污罪，你应该视情节轻重，予以除名或停权之处分嘛。那如果是除名或停权，你就没办法做当党主席，也没办法再选党主席，更何况是选总统，因为你已经除名了，那一张门票就不可能给柯文哲用啊，总统门票不可能给柯文哲用，所以民众党要不要处理柯文哲的问题？别忘记了哦。高虹安案当初一审判决，柯文哲是打算去开除高虹安的，后来是高虹安自行退党之后，所以才没有去做开除的动作嘛。所以现在为什么高虹安是无党籍的原因也在此。所以民众党跟柯文哲的之间的关系会不会因为这个一审判决的定验？这个还没定验了，一审判决的结果让柯文哲跟民众党的关系会渐行渐远，这也是大家值得观察的重点。来，杨明，那个关键点一定会到好了。其实那4个罪，现在大家都没有没有这么放重点在，包括什么公益侵占啦或背信那些，大家的焦点一定都摆在，尤其是受贿罪的那一部分。那现在看起来的话，刚刚讲到，尤其是这一部分1500，一定是大家未来厮杀的一个重点。那你看到，包括黄章。主席已经直接讲了，他完全没有办法理解，法院没有认定柯文哲收了1500，却把捐给民众党的210万当成汇款。问题是柯文哲根本不知道有捐210万给民众党，这到底是哪门的汇款？未来这一块，然后包括刚才其实医生也特别提到，现在是3月，那明年是2027，再来是2028，这个案子。从北检起诉到现在，大概在北院打了大概1年左右。所以柯文哲未来的诉讼策略呢，快打，尽快打，2审能不能够打到把这些打掉？那因为对于未来到目前为止，柯文哲没有选总统的资格了。那未来呢？对他来说，小虎哥，到底这个所谓我们讲2审，逻辑上，应该如果他有10年以下的机会的话，他才可以所谓我们讲这个秽土重生。当然哦，他就可以这个再复活。但是啊，我们先补充一个资讯哦，不只是总统、副总统、公职人员，这是政党法，政党负责人不可以有下列情事，这里这条，受死刑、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之判决尚未确定，对，跟总统、副总统跟这个公职人员选举的条文一模一样的规定，政党法也有，所以柯文哲也不能当党主席，所以对他来说，当主席也不要讨论，也不可能啊。好，就继续当顾问或院长哦。那这个部分哦，因为我还是要强调一下，这个条文哦，它的这个写法，他说尚未确定，不确定，他没有说1审、2审。所以现在法界有一派说法是说，2审就算10年以下，因为他曾经有被判过10年以上，所以也一样不能选啊。所以不是2审就可以确定哦。为什么？因为主要是因为这一条法令哦，在台湾还没有人在被判了10年后。就算改判，还没有登记参选的潜力。那今年会有，今年可能会有。为什么？台南有一位前议长叫郭信良啊，他1审13年，对，2审无罪，对。今年底他会不会去登记参选议员？如果他去登记，中选会怎么解释？没错，关键就在中选会的认定。只要有了这个潜力，柯文哲才有办法去解释说，比如说我可以拼2审，你必须要有一个潜力，因为这个我们常常讲法律要有函释，行政机关
他就是用函式，比如说有了这个案例，我们来解释，我们来讨论，最后中选会委员一起开会确认说这个要怎么处理。所以今年会有这样的案例之后，对柯文哲，我觉得年底郭信良这个案件可能如果他不选，那很抱歉又没有这个机会了。可是如果郭信良要参选今年的台南市议员，那就有可能会变成一个重要的行政的一个裁决。好，那再来我们讲到说，对柯文哲主席来讲，当然1500、210，现在是法官认为这210构成对价，他不管你，因为就算是政治现金，也是对你有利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汇款，他把它认定为，即便是给你的政党，对你来讲你是有这个，就像刚刚义善说的，就是义善的证词发挥出效果但我觉得啦，这个对民众党来讲，当然可能这一块会是民众党必须要去突破的。你不能说一审期间民众党的努力被化为乌有，其实1500得胜啊。一审法官采信了，这个所谓的1500根本不构成证据，所以一审法官他也要求这个检方，如果你要主张这一块是汇款的话，你必须提出更强有力的证据。好，那当然对检方来说，1500才重要，我那210是配菜啊，怎么现在配菜变主菜？所以搞不好就变成说，当然柯文哲上诉是一定的啦，那检方搞不好上诉的标的就是针对这150，我要提，我搞不好我还有别的招，我要来提看看，不知道，但是二审的交锋，我相信什么公益侵占、政治现金那些真的都是配菜，因为这次他们是把因为这个违背职务受贿罪，就贪污治罪条里面，他直接是把跟图利就合并在一起了，那这个所以两个合起来是判13年，你今天裁定17年的徒刑，有13年是在这一块的时候，你当然最后关键的攻防就是在这个部分。而我必须说，朱雅虎他在那个所谓我们不管他是人头还是什么样的一个模式，在整个过程里面，因为朱雅虎很早就已经先认了他送钱的目的是怎么样，那包括他的简讯，他有这些所谓的证据力的时候，而法官去采认了这个部分，就是说这个钱千真万确就是进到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我今天有很多的政治人物，你知道吗？来问我说，糟糕了，你知道吗？他说以后比如说假设啦，他收了，假设我今天只是举例，我没有讲特定的，比如说假设现在你知道像这个昆城在财委会嘛。财委会每年都会有什么货物税啊，或者什么什么税的什么什么的，或者什么进口关税或什么相关的一些修法，去降低特定产业的这个税率。那如果他说他收了这些特定产业的政治现金，会不会就被拿去用这个案子去检举，告发说你收贿是对价？哇，他们很多立委今天看到这个，他很担心。然后我跟他说，不是啊。如果今天那个业者有传简讯给你说，这200万、20万、30万，感谢，那不是感谢降1%，请帮我们降税，就是你要有这个往来啦，这个互动啦。我说，否则要办你还不容易啦。但是我说，在政坛这样的一个判决，确实造成一定程度的讨论。那我觉得后续当然这只是一审啦，只是一审。可是呢，这个一审当然政治效应，我觉得是很强的。尤其我相信后面等一下我们还会讨论到什么蓝白合不合什么之类，但对柯文哲来讲，我觉得现阶段某种程度是法官也许希望你专心在你的官司上吧。到二审出来之前，他恐怕我觉得他要2026，你说他要去到处去这个站台辅选。杨明会不会另外一个角度，就是因为这个样子，反正官司嘛，就律师要打。那因为这个样，我毛起来在政治上，2026我更大力的辅选，想尽办法，因为我主要把政治影响力扩大啊。我如果要是这时候还跑去一直看着我的那个官司，那搞不好未来怎么样，就掌握在法官的手上啦。那我不如在政治上面，因为法律我没办法影响，那我就搞政治能影响的东西啦。当然对我说。我刚刚讲的是说，从外界看来会觉得说，你是不是好好关心你的官司？对，但是站在民众党的角度，当然就是这个官司就是政治案件。为什么我一定要这样讲哦？民众党有一个那个叫什么廉政纪律那种规范，里面就有很多他说，本党从政公职人员违反下列情事者，视情节轻重，予以除名或停权。什么涉犯什么什么啊？你注意这边有一个贪污治罪条例，它不是犯哦，它是涉，也就是说起诉都有可能是要构成的哦。所以
以柯文哲案一审已经判有罪了，要不要用党内规章处理？这是民众党内部自己要先做一个定调。所谓的定调是说，就算你不要党纪处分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你要定调这是政治案件，这是怎么样？然后全党要一起，然后去对抗。所以我说，接下来可能就会看到所谓民众党，当然因为我们录影的现在这个时间还看不到他们的回应啦，还没有看到他们回应，所以关键就是民众党接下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回应这个一审判决。OK， 杨明刚才举了那个包括公职人员选罢啦，那这些相关的一些的条例，尤其那里面讲到判10年嘛，所以全国所有的人大家都关心的是，今天柯文哲有没有被判到10年以上，那跟他的总统路。那杨明刚讲，因为那上面是讲说判10年，然后还没有确定也不行。那刚才为什么举说像台南前议长郭庆良那个案子会不会有一个指标性的一个作用？应该是这样讲，柯文哲未来会不会尽快希望把案子2审能够打完，让他争取能够打到10年以下，褫夺公权也不要有6年或者什么这些，因为刚讲不确定，法律是这样，一审如果判完以后，像柯文哲现在判这样，假设如果到了2审。如果真的争取到了10年以下或什么，对法律角度来看，你那个时候的刑期就是10年以下，对，原来的那个就不见了，就撤销了，所以就等于对他来说，我还是可以去参加，我如果时间来得及，我还是可以去参加2028这一块 ，OK， 它会是变成这样。那所以刚刚为什么杨明会提说像郭庆良前议长那个案子，因为一审被重判13好像13年，2审是无罪，所以在法律的角度。他就变成是无罪这一块。那刚杨明说有法界有人说他被判过10年以上，所以都不行。那但是一般来讲，就是如果到了第2审判以后，第1审等于就不见了。OK， 好，那这对柯文哲来讲的话，会不会毛起来，希望把2审尽快打？因为我刚刚特别提时间，1审打了1年多，1年左右，2审的时间会打，如果1年的话，到了明年的3月，那时候应该还没有总统提名吧？大概各政党之间都还没有总统提名，对柯文哲会不会要争取这一块？因为这对于包括民进党对于他个人政治路会不会有一些的影响？好，那这一块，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以后马上回来。来，小雨，这整个案子判决好，你说那法院新闻稿有出来，那里面大家看，法官显然对于包括柯文哲、包括沈静静他们饭后的所有的态度，显然是有点不以为然，对不对？对。但是你看黄鸿昌他们就告诉你，好了，阿贝不放弃，他们不放弃，而且刚才我直接念了，他就直接说，这算什么？210，你认为没有1500，然后你判个210？我们先来看柯文哲这17年当中是含4大罪嘛但这是4大罪，我们从今天的整个这个判决书出来，是判决。法官认为这4大罪全都中，全都中啊。那第一个中的是这个图利跟违背职务收贿嘛那检察官求刑15年，但是法官这边是判刑13年那当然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到1500的部分，我觉得这个蛮有趣的一点，就法官认为这个 USB 他认为这是真的，而且他也认为这是柯文哲所属的。那他认为里面的这个包括 USB 载的10大金主里面，他也认为这1500小沈1500这个小沈指的就是沈静静。法官也认为，因为他是从中间过程包括一些对话，对小沈传的一些东西，他自己也称小沈，是，所以他觉得那个小沈应该是沈静静，对。那但是即便有如此你另外9个金主他也都认为这个都是真的，对。那为什么还是认为这个1500认为证据力还是需要补强？因为法官认为还是没有实质的一个金流所以法官对于1500这个部分，他认为还是需要补强证据，他用比较严格的证据法。是。那有趣的是在这个210的部分，因为法官认为柯文哲图利跟这个违背职务收贿被判13年这个部分，他210是成立的因为他是有一段话是讲说，他说当时在民国109年2月20号的时候呢，这个朱雅虎陪着沈庆金去找了柯文哲，然后2个人会面完那虽然朱雅虎人在外面他不知道里面细谈的是什么，可是呢沈庆金出来之后呢，带着满意的微笑。就代表说，这个他们2个会谈呢，对于沈庆金来讲有一个正面肯定的一个答案，对，所以法官认为说，你们这个我刚刚讲的2月20号的这场会面是有一个决定性的一个犯意的联络啦，这个法官认定是就是说这一场这个沈庆金跟柯文哲密会这个重要的一个连结那接下来呢，他又认为说，事实上你柯文哲你去给了这个金华城荣奖的这个部分呢，他也是买单。
检察官的说法了哈，就说欠缺法源的依据，包括你给了韧性城市、智慧城市、宜居城市，这个都是你硬最后是想方设法硬要给他的。他认为你欠缺法源依据的一个情况之下，然后再加上说109年的这个10月12号有所谓的专家咨询会议，那很多专家都对于说你给金华城这个合法性都提出了质疑，所以最后啦，所以他认为就是说你包括图利呀，包括这个收贿的部分，那刚刚收贿的部分大家讲了很多啦哈，就是包括这个朱雅虎传给了这个李文忠的这个简讯啊，那李文忠还回给他说市长和我们啊都心存感谢啊，他认为就是说这个就是所谓的一些钱金呐哈，那所以这个图利跟收贿的部分，这个部分是认定的。那再来啊，就是说对于柯文哲来讲，你就即便你没有违背职务跟图利，可是后面3大罪哦，包括那个邱佩玲的这个帮他募集了600万的政治现金的部分，法官也认为说你确实这个是成立的，所以检察官求刑5年，法官也判2年嘛。那还有穆可的这个侵占公益现金的部分哦，公益侵占的部分6134万，法官这个部分法官也认为是成立的，所以求刑6年了，法官是判他3年6个月。最后那个背信的部分哦，就是众望基金会，你成立一个众望基金会，可是你却去养这个你竞选总部的员工，包括周瑜修这些人啊，这个部分是权重。因为呢，检察官当时求刑2年6个月，然后但是法官也判了2年6个月，所以等于说背信这边是完全的认为柯文哲你是违背了这个就是背信的部分，所以你看他基本上4大罪，检察官起诉他4大罪全都中啊，所以你柯文哲你即便你要去炒这个1500，可是你对于你后面的这个政治现金跟侵占还有背信的这个部分，这个看起来它不是只有1案啊，你这个4案可能都要再继续打了哈。那另外当然大家比较众所瞩目是说，好，那今天有一说啦哈，就说柯文哲在听到这个宣判之后，他一开始是面色凝重，那后来呢，不知道为什么就开始露出微笑。好，那然后后来他就开始对于说他的那个交保金、保释金跟他电子脚镣的部分呢，他就开始有表示他的一个希望啦。他当然就表证说自己一定不会逃亡啊，希望不要再限制住居啊，也不要再给他电子监控。然后另外保释金的部分，他说因为这个7000万是他跟他妈妈跟妹妹借的哦，他说筹钱过程已经很勉强了，请法官不要再加保释金。那对于这个部分，法官是买单的，所以后来他的保释金是没有再加的哈。可是对于沈庆金跟应小薇，坦白讲啊，应小薇是所有里面的人啊，他是被重判，因为应小薇被判了15年6个月嘛，哈，而且应小薇因为就是大家看那个新闻稿里面应该认为说，法官认为应小薇的这个收贿的金额5000多万，应该是里面算是比较多的啦，哈。那应小薇他也有说希望能够请求降保啦哈，但是他没有在加保的能力，而且他也强调他说不可能逃跑，然后又说要这个照顾妈妈，但是法官看起来并没有买单，因为应小薇他被重判15年6个月，所以法官又再给他加保3000万，他原本已经是保释3000万，所以法官又再把应小薇再加3000万，总共是6000万保释金。那最后讲沈庆金啦，沈庆金也被判了10年嘛，那沈庆金他那个求情的部分，他就说，因为他现在他说他是经营权的斗士，他一边要争夺经营权，一边还要被追债。然后他跟法官讲说，我已经80岁了，我不可能再逃跑了，而且医生说我的器官已经反复感染啊，还有切除的一个危险啊。然后他说他国外也没有资金啊，也没有存款啊，所以他一直在讲说他不会逃跑，而且他还拜托法官说，你可不可以先还我5000万，让我可以还债啊？可是看起来法官对于他的这个请求，我不知道是不是法官看了这个昨天这个就他的影片去跳那个吉鲁巴的那个影片出来啊，所以可能又很生气。所以呢，除了判他10年之外，另外他已经是1.8亿的这个保释金了哈，再加3000万，今天又再加3000万了哈，所以。看起来这个法官对于这些人的这个求情并没有买单啦。那我最后要讲了哈，就说刚刚有讲到说未来的政治效应我个人的看法是说，因为柯文哲始终一直相信政治力会干预司法，所以他在这个宣判前，他频频一直接受专访嘛，然后他一直在跟在跟赖清德喊话啦，就说什么回头是岸啊什么之类的。可是如果现在看起来他是整个被重判17年嘛哈，那如果他的总统梦碎的话，我认为他。从今年开始，他绝对跟民进党全部开撕，一定全力开撕啦，就跟民进党已经没有合作的可能。他之前想方设法嘛，又去找了老柯，然后又在一直喊话嘛。可是这个判决对他来讲我对你喊话，我对你释出善意，你根本也没在理我啊，所以他
一定是开撕民进党的啦。那我认为说未来他会带领民众党就整个靠向国民党了，因为他始终一直认为政治力可以介入司法嘛，所以他现在唯一可以翻身的就是帮助国民党在2028全面执政。然后呢？执政之后，那如果说这个官司，比如说像大巨蛋，不是10年了都还没有2审吗？那如果对他来讲拖的话，如果国民党全面执政，那以他的那个逻辑之下，是不是国民党在2审可以帮他翻盘？甚至说，如果他3审被判的话，是不是可以帮他特赦什么之类的？我认为就是说，以他现在的政治路，他只有一条的选择，就是全力靠向国民党，帮国民党重新执政，然后对他的官司会有所影响。但是我要强调，他的前提是他永远相信政治力可以介入司法。OK， 那你刚刚讲的这一段就牵扯到国民党，我也很简单问一下，如果国民党真的2028拿到了执政权，这些会因此去影响司法的？因为小玉刚刚讲，柯文哲会不会这样认为？柯文哲会不会这样认为我不知道，但结果不会这样做。我只能说，如果真的后续真的蓝白合重新拿到政权的话，至少那个时候相关司法单位做出来判决，我觉得至少可以让蓝白阵营的人觉得比较有公信力，我比较幸福了。因为现在判出来结果，就是蓝绿白都不接受嘛，有人觉得判太轻，有人觉得判太重嘛。但是至少如果真的是包括连柯文哲、白银跟蓝营都合作完之后，那时候再出现一个答案，我相信至少对于在党的一些支持者而言，对于那个不管是有罪、无罪或多重，他们是可以比较能够接受的答案。好，那博弈王宏威都已经讲了，他是说啊，蓝白合胜选啊，可以解决司法干预政治。对啊，就更幸福啊！我就更幸福这个答案嘛。这个所以觉得这个是被对政治干预以后，他们司法也不公，对，有没有罪没有人知道，但是至少会让我们的支持者认为柯文哲可以得到更公正、具有公信力的司法判决。OK， 博弈待会要回应的就包括说，像这个判决以后，包括蓝白合的下一步啦，所有这些。那小玉刚刚讲到，因为今天开完庭以后有一个强制处分庭嘛，就包括阿贝他们不叫阿贝就说，那是不是可以把他的保释金、交保金能够往下降？那后来还是维持原来的。然后应小薇跟那个沈建基，应小薇是都在各加3000，对。其实为什么加3000？因为审判的过程在法院新闻稿里面，大概你就可以猜得出端倪。其实各位还记得那个撕掉的那个纸条，精华，orange 有没有？法院为什么对柯文哲觉得他饭后态度不佳？法院也有说，检警在办公处查扣撕碎的便条纸，上面记载柯文哲自己说是他写的，精华 orange 出国这些，然后呢，才刚8月27回来的橘子，然后又在29号就直接到日本，然后柯文哲呢态度始终否认什么什么的这些，好，法院觉得这是饭后态度。应小薇为什么呢？各位还记得他最早是从桃园要出国吗？法院在这个新闻稿29页里面就直接讲了，你本来是要从桃园出国，你又转往台中准备出境，你是想要逃，然后避免本案的追诉审判，意图妨碍司法的侦查，所以我判了这么重。我没有把你当庭在逮捕羁押，就已经算很好了，所以我再加3000万保，就是这样。所以过程当中，包括行为举止啦，包括所有这些，在这个那正式的判决书当然还没出来，但法院新闻稿里面应该也解释了我为什么要把这个人加，这个人弄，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子。来，博弈是这个案子判下来。好，你刚才讲到说，如果国民党拿到执政权，可能蓝白的支持者会更信服这样的法院界的判决。但是不管怎么说，好，那字里行间也许有很多蓝白的人不相信，会觉得说啊，这个有没有政治影响？就阿贝他们会喊的这些嘛。对。那可是现在看起来，判了这个对蓝白合之间，那个时候大家在讲说，如果阿贝被重判，那国民党要去声援清清白白吗？还是要去做什么样的一些声援？然后在未来蓝白合会不会产生合作之间一些的间隙？先说今天对柯文哲判出来17年，我个人的感受，就是对于蓝白合是有帮助的。我再讲一遍，我没有图利，没有贪污，我非常坦荡，我自己晓得。你们以为毁掉一个柯文哲，就可以为你们执政党扫除将来选举的障碍？我跟你讲哦，除了一个柯文哲，还有千千万万的小草了。我们要阻止司法继续沉沦败坏，要阻止司法变成政治工具。这场审判还不是结束，赖清德，我绝对不会投降。一样，
赖清德，我不会屈服的。就是对于蓝白合是有帮助的，是有助力的。因为以现在他的17年的刑度判出来，我个人觉得啦，蓝白合对柯文哲而言，是他对司法不满的几乎是唯一的出口。因为他现在他就不接受嘛，他就一定挺你们了，对吧？他不接受，你所有4个罪他都不接受。而且我跟大家报告，这4个罪：图利、违背职务收贿、公益侵占、背信，哪一个对柯文哲而言最严重？收贿、当然了，这是最严重的，对他完全不能够接受是这一条啊。所以柯文哲包括民众党上诉，这是一定必然的。当然，如果他不上诉了，等于是默认有收贿。那我跟各位报告，不要说柯文哲啊，民众党的政治生涯大概也就结束了啦。因为他清清白白的重点就是完全是无罪的辩护。所以当今天这个17年出来之后，说句实话。不要说是17年啦，就算只有7年，他也一定上诉啦，因为他一定要争取就是清白啦，就这么简单。而当出来17年之后，又断绝了，以目前来看啦，断绝了他2028选总统的机会。所以他现在唯一能做就2个事情，第一个事情一定是加紧去打官司，看有没有办法在2审先把它降到10年以下。第二个是我认为柯文哲前主席他会利用这段时间增加他曝光的行程。我觉得会。他没有宣判以前。都已经有这么多的，包括专访，所有那些判了这么重，那肯定毛起来要在每个地方讲，没错，他冤枉啊！而且利用这个机会想办法增加民众党的选票，这一定是柯文哲的做法了。我讲白了，选举分2个，一个是法律，一个就是情感，对情感的反射嘛。那法律目前就是交司法来处理，他一定会找专业的继续打2审官司。但情感的反射就是政治层面，我相信以民众党的状况不会放弃这次的机会，尤其是17人很重，但第一个什么时候定验还不知道，还久了，有没有机会降低是有机会的，但17人因为重，所以他能否利用这个话题来让他的声势重新再拉起来，让他的小草更凝聚？我觉得接下来会碰到的事情会非常的多，不再只是法律的攻防，我个人觉得会进入政治的攻防，因为你说210万，黄国昌主席就直接讲了嘛，哪有什么210万收贿啊，就政治现金而已啊，怎么会认为是收贿呢？然后1500万，你看没有罪啊，因为没有事情，所以我只能说，未来柯文哲的官司一定会变得越来越复杂。但是至少在目前看起来，对于蓝白合，我觉得是加速进展。因为讲难听一点，你说民众党几乎也没有更好的选择了。2审以目前的状况，刚刚有跟小五哥报告过，2审会不会变轻还不一定呢。对啊，因为检方也上诉啊，检方肯定是打1500那一块嘛。没错。那你不知道2审法官会采信那边还是采信210民众党这边？万一采信的是那边，如果采信是1500也是汇款的话，那绝对不止17年了，一定往上跑啊。所以。对于现在这整个状况跟局势，我相信柯文哲看得很清楚，民众党也看得很清楚。那也许他们会不会把期望放在刚像小玉姐讲的说，会不会当选完之后有可能用政治力介入司法？不会，好不好？柯文哲告诉你不会，但至少能够给你一个公正、让你幸福的答案。我觉得这个对于柯文哲或民众党而言，这是他们目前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渴望跟期待了。那如果还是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会不会对于民进党示好？对于绿营客气一点，能够换回他更好的结果，我觉得以目前这种情况，我相信白营的人应该是不会再抱持这种奢望。而在没有这种奢望之下，接下来这一档怎么合作，我觉得会更顺畅，而且我觉得也会更加的快速。因为说实话，蓝白合如果拖得太长，那我觉得意义就不大了，因为中间一定会碰到非常多的一些纷纷扰扰。看起来新北的问题很快要解决，很快解决。嘉义已经4月6号就要解决，我相信宜兰应该也很快了。那接下来，当蓝白合只要确定好一些共提的人选的时候，柯文哲主席，我相信他绝对不会缺席接下来所有的选战行列。而这个过程当中，除了对他个人有没有帮助，我不确定。但是如果他的政党能有帮助，对于接下来选举有帮助，我相信对于民众党而言，都会全力来争取他。OK， 当然，来，坤城因为是执政党的立法委员，民进党在这件事情出来就直接说，希望所有的当事人大家要尊重司法啦，面对司法啦，然后那也不要任何一个阵营不要激化，类似这些。你刚刚听到博弈刚就讲，这个判决下来会变成蓝白合更促使蓝白合作更紧密的一个催化剂，会变成这样吗？那对于柯文哲来讲，甚或利用这一个案子的判决，让小草之间，那包括让小草更茁壮，那会更多的一些民众党的一些支持者，会造成这样一些的结果吗？而这整个结果，以往大家看到大部分如果涉及到贪污案件的当事人都很低调，大部分政治人物。
但柯文哲从头到尾这整个，尤其在宣判前那整个，包括多少的专访，那所有的高调，这就是他未来要走的路吗？那其实王宏威刚才就讲了嘛，这只有2026、2028这个蓝白合才能用这个解决司法干预政治的问题。他这样讲，是先用政治去干预司法的，所以怎么会讲到这么白？把这个司法解决这个政治的问题，就是要用蓝白合来做处理，这就是在用政治处理了嘛。好，所以你要看说，这个国民党现在开始在吃这个民众党的豆腐了。其实我刚才听博弈这样讲哈，我觉得那个不是在讲这个蓝白合，就是说怎么样把这个民众党把它吃掉，所以没有，你听我讲，我们是白盟友啊，对，没有大吃小，绝对没有这事情。因为听他这样讲，好，有点季安的感觉，就是一副很得意嘛，新北市可以解决了，是谁？一定是你四川嘛，解决了，不可能是黄国昌嘛，不一定啊，对啊，更掉啊，对，嘉义啊，一定是国民党嘛，不见齐凯更有机会啊，就是按照他们现在的想法，觉得说柯文哲你现在就是贪污的嘛，就是一审有罪了啊。那你可以去为你的官司来做奋斗啊，但是呢，这个2026或者2028一定就是蓝白合。那所谓蓝白合就是蓝要把这个白把它并掉嘛，就大概就是这样子嘛。所以我看国民党现在已经开始就很得意了，开始在想说这个大概不会有萨卡都的这个情况出现了，一定是这个蓝白合，啊，这个蓝一定是在上面，一定是头嘛，然后这个白一定是负的嘛，一定大概我想国民党的内部的安排就是这样子吧。所以就于柯文哲来讲，当然是我们认为说，那法院的判决，好，那你可以争取你这个上诉的这个权利，这就是柯文哲自己要做的司法的这一个途径。但是政治的途径的话，就像我刚才讲的，就是说，其实在这个审判之前、判决之前，他就上了很多的这一个这个访谈的一个节目，就不断的在把这件事情把它形塑成是一个政治打压，这是一个政治事件。那他们全党也都把这件事情当成说是一个政治的一个打压，然后把责任推给民进党，推给赖清德。那这样子就是说，那今天判决结果出来了，那就是说，你看这就是政治打压，那因为有事情已经先定掉了。好，这就是政治打压，所以接下来一路上他就会说这就是政治打压，用这个政治打压来形塑说他是被压迫的、受迫的，那所以用这个东西来把他们这一个白营的支持者要把它凝聚起来啊。如果没有靠这个把白营的支持者凝聚起来的话，民众党白营的支持者这真的很容易被国民党把它吃掉了。好，那所以说现在看国民党就是说，哎呀，这个2026、2028这个所谓蓝白合，但是我认为在国民党的这一个算盘里面，没有所谓说这个要帮这个柯文哲，我就说，哎，怎么以后我们如果2028这个成为执政党之后要来处理这一个柯文哲的这个官司的问题，不可能嘛？第一个，博野也讲了嘛，不可能处理他官司的问题了嘛。你要他们承认说他们要去用他政治去处理司法问题吗？我们说还他公道，对啊，真的不会。王宏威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哈，他们就打算用这个政治来这个干预司法嘛哈。那第二个就是说哈，柯文哲他应该要知道的是说，如果他现在没有维持自己的一个基本盘，维持自己的政治实力的话，你其实2028就算2028。国民党重新执政，不会有民众党的任何位置，因为我已经执政啦，我不需要民众党啦，我已经执政了，我干嘛还需要民众党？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说去奢望说这个2028，然后这个国民党胜选之后，然后帮柯文哲来解决这一个所谓的官司问题，我认为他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嘛。那所以柯文哲现在司法的他自己去努力，好，那至于说会不会在2审这个刑期有什么样的变化，我们不清楚啊，但是。有可能这件事情或许不会等到年底，好才会知道说到底你如果说1审跟2审判出来的刑期不一样，那是不是有不能参选这个问题？我想这个现在在立法院开议吧，可能这个大家就会开始问相关的，不论是法务部司法院，或是甚至中选会，就是说好，那如果遇到这个，现在法令上是规定，就是说你是10年以上，你就不得登记为候选人啊。但是如果1、2审这个结果不一样的话，该怎么样处理？我想大概。下个礼拜搞不好就会开始来问这些问题了啦那所以就柯文哲来讲，累积自己的政治实力如果都靠在国民党那边的话，我觉得你这个未来国民党就算执政了，你不会帮你处理你的这个官司的问题，而且民众党有可能就泡沫化了。
再讲一遍，我没有图利，没有贪污，我非常坦荡，我自己晓得。你们以为毁掉一个柯文哲，就可以为你们执政党扫除将来选举的障碍？我跟你讲哦，除了一个柯文哲，还有千千万万的小草。我们要阻止司法继续沉沦败坏，要阻止司法变成政治工具。这场审判还不是结束，赖清德，我绝对不会投降。一样，赖清德，我不会屈服的。欢迎回到新闻面对面现场，来，观众直接回应一下，因为你看到包括大家看到这个案子判决下来以后，那接下来民众党召开了国际记者会，然后当然你看到律师在讲这个过程，但是最重要是，当柯文哲柯建主席直接讲了以后，他就直接说，执政党以为扫掉了一个柯文哲就能够帮你们扫除执政上选举上的一些的障碍吗？就算少了一个柯文哲，还会有千千万万小草。最后指着赖清德，他不会投降，台下响起一片的掌声，来。柯文哲就是把他这件事情，把它当作是一个政治迫害。那整场记者会最重要的2句话，大概就是他骂赖清德的那2句话嘛。那他讲完这2句话之后，那下面那一些民众党支持者就马上就鼓掌，这就是他要的那个效果。他就是要跟小草讲，就是说今天他柯文哲因为被政治迫害，就算可以办他，但是还有千千万万的小草。所以千千万万的小草要做什么？要集结起来啊！那集结起来，难道是要跟这个国民党并在一起吗？不太可能。所以我之前会讲，就是说，按照柯文哲他是实力原则，他认为说他自己有这个实力，才能够确保他自己在接下来的这一个日子里面，能够确保他还有这个民众党有一定的一个政治实力。那有一定的政治实力要做什么？干预司法嘛，还讲说我们民进党在干预司法，其实他就是要借由他的政治实力，想要再来干预司法嘛。好，那所以说柯文哲今天的记者会最后，他完全，但前面有讲了，就讲一些就是说他认为检方还有这个院方对他不公平的地方，也认为说这个整个调查的结果对他不公平，但是他最后讲这么多就是成功，最后就是要在那2句话，那把整件事情定调成就是赖清德对于柯文哲的政治迫害，然后他就是要他的这个白银的支持者来买单，就是说因为今天是民进党对我的政治迫害，那其实你仔细看检方或是说法院的判决的内容，其实都写得很清楚，没有在冤枉柯文哲。好，那如果今天柯文哲真的认为说这个民进党要来操纵司法的话，那请问他要不要上诉？那如果认为说这个民进党能够操纵司法，他1审已经被判17年了，那如果2审他在上诉，他就觉得说一样啊，民进党又要操纵司法嘛，所以这对这个柯文哲来讲也是个困境嘛。那所以那还是说他就不上诉？不可能啊！对啊，他还是会上诉吧？对啊，那他之前骂了那么多，这个司法对他不公平，司法受到操纵，那结果就回过头来说，对我还是要上诉，那也是一个很矛盾的地方嘛。但是这个记者会其实就是一个政治秀，它的释放出来的政治意义就是说，阿贝没有放弃那所以呢，民众党呢也不要放弃，跟着他一起。那所以，因为如果这样子的话，你说接下来那个蓝跟白要合并在一起，我认为是不太可能的那当然，现在蓝的就是要马上去吃白的豆腐啦，就是说，对啊，只有蓝白合只有蓝白合才能够解决这个柯文哲司法的问题。但是我认为柯文哲也不是过去他跟国民党这个既合作竞争的这一个案例太多了。他如果一向的导向国民党，其实才是民众党的危机。OK， 但是不会。接下来呢？接下来当然你说最后刚才有其他的重点摆在那个赖清德总统什么这些，所以柯文哲从这个案子宣判完以后，透过他的这一番的声明讲的这些东西，他披上了一个被政治迫害的像这样的一个外衣以后，接下来他就变成蓝白之间的打绿或打赖的第一手，就是这样吗？我觉得当然他有想要表达这个气质。这个记者会看下来，其实我跟你讲很有道理。其实前面的讲的一些证据，其实大家听的都差不多，对啊，跟以前的过程差不多。重点就是他讲的政治语言。柯文哲跟民众党从以往他们都非常追求2个字：声量。他们认为声量可以转化成选票。我其实就某方面我是认同这种。那以现在这种状况，说句实在一点啦，判了17年，如果民众党什么都不动，那就死无生，大概就这样子。
如果他用他的政治声量，能够看能不能够挽回一城，或者是能够把他的基本盘再吹出来，那叫九死一生。所以现在柯文哲包括民众党，我个人认为这种话术从今天开始，接下来应该会越来一直出现。那法律的层面反而大家听久了，其实不会太想听，因为那个都是陈腔滥调了。到底有没有罪，又不是我们决定的，法院决定。但是接下来对于柯文哲而言，或对于民众党而言，话会不会越讲越重？话会不会讲得越来越辛辣？我觉得这是很有机会的。而当这种情况发生完之后，我觉得啦，这个对民众党的声量应该是会有帮助。那对蓝白的合作会不会有影响？我还是觉得不会，因为蓝白合，我个人认为以目前状况几乎已成定局了。所以当民众党能够把它声量拉得越高，就会代表蓝白合整个饼会越大。而不会说白的饼大到让蓝完全又失去了之前的一些，包括一些状况跟合作的一些局势，我觉得不会。所以就现在的层面而言，我还是老话一句，司法归司法。有没有罪我们不知道，但是柯文哲包括民众党对于他们的信念而提出他们的质疑，以及对于他们的信念继续的坚持走下去，我是完全赞成的，因为他们本来到现在无罪推定原则，他们觉得他们是无罪就是无罪的，但最后后续该怎么做，到底这个尺该怎么拿捏，让中间选民认为他讲的是真的，而且被感动到，我觉得才会是柯文哲跟民众党接下来一个最重要的步骤。因为如果操作的不好，那我觉得反噬的力量也会非常大。因为如果大家觉得你演过头啦，或者觉得太扯一些大家听不懂的话的话，对选举对整个声势是没帮助的。但如果他们能够真的让选民感动，不只是小草感动，恐怕会出来的不只有千千万万的小草，说不定连中间选民都会重新的回到民众党的身边。所以接下来这段操作，当然我不敢去预测，不过我可以期待的就是，民众党接下来一定会有更多、更强烈，而且更具有政治效应的一些动作会接下来会发生。OK， 小玉，那你看柯文哲不断的强调他没有图利，他没有贪污，他非常坦荡，他很清楚这一件事。都委会他从来也没参加过，然后也没有任何一个公务员指控过他任何一些东西，这是在讲中间过程。然后所有这些到最后，然后直指赖清德讲的那些话，照博弈刚刚那样讲的话，第一个对于小草来讲，或是民众党。会不会因此听完了以后，大家更燃起了要护卫柯文哲的这个心？这是一个。第二个，刚博弈讲说，大家选举都知道，你光靠哪一边是没有办法，要中间选民支持。所以中间选民听完柯文哲这，法院今天判了，也就是说，中间选民要在法院跟柯文哲之间做选择吗？其实坦白讲，我刚刚听博弈讲，或是今天听那个蒋万安讲，我觉得也真是够了哈。他好像大家都露出一副什么好像不舍啦哦，什么这个，尤其蒋万安说什么反正又是支持啊，支持他的。我想说，支持司法正义啊。不，我觉得真是够了。你们要不要先去问一下钟小平啊？这整件事情都是钟小平去告发。那钟小平今天小平书怎么讲？他非常肯定法官呢，他说给予法官高度的评价，然后法官还捉大放小，他还说啊，对啦，就像什么像什么彭振声这些人啊，哈，就是缓刑，就是缓刑啦，他就认为说就是反正就捉大放小，他就给予法官这样高度肯定，然后他还说他说这个彭振声一天都不用关呐哈，然后还说什么我心如秤啊，说什么法官呐还有守住了一个判决，他是给法官高度的评价，但我觉得国民党到底在演什么呢？代表国民党是开大门走大路的政党啊，是这样的意思。那整件事，然后你看这个柯文的 keep up， 然后就是什么还最后还是讲到赖清德，我绝对不会投降哦，讲那么多，那奇怪，那你们为什么回过头来再去看一下国民党，到底是国民党去检举你，国民党去告发你的，然后还有包括这个在市议会市议会像什么游淑慧这些人也去组一个这样子的调查会啊。那你们为什么回过头来再去看一下国民党，到底是国民党去检举你，国民党去告发你的，然后还有包括这个在市议会市议会像什么游淑慧这些人也去组一个这样子的调查会啊。那奇怪，然后国民党这边帮他抱不平就说啊柯文哲你赶快再去。那我觉得整件事情让我觉得搞得他真的很混乱，大家都不知道说现在到底蓝白是怎么回事。明明是蓝的去告发你，然后现在蓝的还要帮你抱不平，那到底我不知道听哪一个才是对的。好，那回过头来就是说柯文哲当然今天还是诉诸整个司法破坏、政治破坏，但是你说他的能量会不会变小？不会，为什么不会变大？他觉得会变大，就不会变大，不会，因为
第一个哈，这个案子已经超生啊，就我们去年一整年，真的我们整个起诉书都已经这样讲，都已经讲完了，所以他今天翻来翻去讲的还是不出我们这些起诉书的内容。好，那你说过几天那个判决书完整出来，我也不认为，因为判决书也是针对检察官的起诉书所做的判决嘛，所以你也不会有任何新的。那你讲来讲去这几年，这一年该讲的大家都讲完了，那你也翻不出任何的这个什么，还是一样陈腔滥调了。那你看，从民众党这几年的这个支持度一路下滑，尤其在黄国昌接的时候，现在只剩下8到10%嘞，现在连10%都无法超越。那你说柯文哲他现在已经被判刑了，很多人可能觉得说啊，那就是大家都在看这个司法审判，他现在已经被重判17年。那我讲了，我讲个大白话，政治现实啊。你说有些要投资民众党的人，是因为看准了柯文哲还可以选总统。你现在柯文哲你已经基本上无法选总统的状况之下，那你说金主或者是说一些政治投资者，为什么还要再投资民众党？我不如找下一个，也许我找蒋万安、找卢秀燕。好，我可能讨厌民进党的，我去找下一个。那你黄国昌又不如柯文的状况之下，那其实民众党就泡沫定了啊！你再加上你这8席的立委没有一个称头的，再加上一个李珍秀代表了民众党，那现在又把李珍秀跟徐春英挂成一挂，然后变成中南海选。那你民众党现在多事之秋，那柯文哲自己又自顾不暇，那民众党你就只能往下啊。所以我真心觉得啦，如果说你张启凯在这民调也挂掉的话，那真的民众党你不要说等到2028、2026直接泡沫了。我对于民众党是非常不看好的。OK， 那杨明。那这整件事情，你会柯文哲，我刚刚讲说，柯文哲一直不断讲，台湾司法信任度已经够低了。透过这个案子以后，恐怕会更让民众对于司法的质疑啦，各方面。所以现在就因为法院确实判了嘛，就合并执行17年。所以现在我刚刚讲的是，就变成柯文哲在讲说，到底你会信法院的，还是要信我的，或是？就是所有的小草看起来下面，当然下面一定有很多他的支持者啊，或这些，重点只是在于未来的一些发酵。刚刚讲说柯文哲未来的一些的动作，如果照你判断，跟博弈一样嘛，未来包括柯文哲，包括民进党的动作只会越来越大，然后一直到2026甚或往2028走。定调为政治案件，这是柯文哲唯一能走的路。就是说。你刚刚坤城讲，他说什么这个你一方面说司法不公，你二方面要上诉，不是啊？你如果不上诉，你直接去关呐，那个政治路是死路嘛。那如果你上诉，不管他2审什么时候判，那但3审定验前还有政治翻盘的可能。什么叫政治翻盘？刚刚博弈也讲了，蓝白合2028政党轮替，如果他讲的司法会因为政治的这个角色不同而有所不同的颜色，会有不同的态度，那不就是要这个契机吗？所以大部分人都会认为说，柯文哲的重判其实对在野阵营的整合绝对是一个强有力的推力。就如同因为柯文哲自己也讲了，大罢免的32比0，他说他被收押1年是让很多人愿意出来，因为那个32比0被罢免的没有民众党立委。他说很多小草愿意去投那张票的原因是什么？他不是要救国民党，他是要告诉民进党说，我的主席被你关了，我不爽。好，也就是说，这个叫对民进党的不满，把它凝聚成为对柯文哲的支持，去画上等号。于是呢，在投票行为上面，他刚刚讲到一句，有千万个小草。也就是说，接下来就是民众党这股力量要怎么在所谓的反赖清德、反民进党的这个运动里面展现实力。不要忘记现在已经3月底了民众党是已经连续2年，在5月19号，也就是这个到民进党的党部前面，就是说只要赖清德就职前，还有这个就职满周年前都要去抗议啊。那今年会不会换到哪里？我认为这个就变成民众党的一个策略嘛，就是说这是一个他们很好去发挥，因为已经变成你知道，民众党如果比如说像什么日北高啊，就要变成是这个一个传统。那既然已经519变成他们一个所谓的一个上街的一个传统的时候，也有可能马上就要开始规划。在这个案件之后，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太好的动员能量了。那今年刚好要选举，那要选举的人刚好都去上台。我觉得这个对民众党来讲，就是他把司法案件政治化，这是他目前唯一能走的路。那至于你说什么210啦、1500啦，那个等到上诉以后，那个在2审以后再选。所以我说关键在于柯文哲今天就是定调跟赖清德叫板的这件事情，这是他唯一的选择，就是说。我们常讲唯一的选择柯文哲，但柯文哲唯一的选择就是对抗赖清德。可是你知道今天小草去到现场，就记者回报，就是已经到2点半了，也不到100那连 River and the Tree 本来说要动员的也没有来啊。
对啊，那而且今天这个在闹场的，他会跟你说小草要上班啦。可是上次也是要上班啊。而且你知道今天来闹场的是新党的游志斌，那不可否认，因为他要选嘛，他要造势，所以。你就说那个能量是不是一整个往下降？我个人是觉得蛮看衰。可是小玉刚刚讲这段，因为刚才一山也有讲说现场的人小草看起来不多，但是你看当柯文哲，也许是因为没有像柯文哲最后讲的这么慷慨这样，因为大家在看那个整个记者会，大家都算到最后他应该会有。要非常慷慨激昂的那一段嘛，就是最后那一段。所以那一段以后，在国内政坛里面，所有这些，刚才杨明生我讲说，未来他们的会不会有一个仪式感，就是每一年的5月19号就要有这样的一些活动或者什么？博弈的预估是未来只会越来越挡干，未来就是这样走了吗？台湾人很善良，柯文哲被关的时候都会同情柯文哲。柯文哲被放出来的时候，你就要去面对司法。我觉得台湾人这一点还不错哦，至少对我们的司法上面是有信任的。我不否没有柯文哲刚刚一直讲说司法信任度很低，我反对柯文哲说台湾人对司法没有信心。台湾人是有同情心，但是他对司法到最后，你所有的事情是不是回到司法上面去处理嘛？包含你提到他在法律上，刚才被告如果他是一个被告啦，他讲出那些理由，他找自己有利的话去讲，这都很合理。台湾人也会认同说啊，你是一个被告嘛，你讲你自己有啊，不利的你都不讲啊。高等行政法院判出来就是560，你就只能给560，你为什么不拿出来讲？你为什么560被判出来之后，你还要拿给人家840？你这都不讲啊，这些对你不利的不讲，因为他是被告嘛，所以被告你这些话你就留在法庭上面去讲。但是台湾人对司法上面没有信任，就是柯文哲你这样的人造成的。你们常常说政治可以介入司法，或者拿司法案件去操弄政治啊。今天他所有表演不是用司法案件在操作他政治上的能量吗？他说政治迫害我啊，所以我们不服输啊，跟赖清德对抗到底啊，跟赖清德有什么关系？这个案子啊，不要全部推给钟小平。我直接讲，国民党一个都不要跑。一开始是郝龙斌先讲金华城是有土地的嫌疑的，所以因为这样一件事情，所以台北市议会的国民党，包含游淑慧、钟小平，才去找了很多的资料，包含蒋万安也提供了很多资料到北检里面去查出相关的这些资讯。蒋万安也提供了很多资料到北检里面去查出相关的这些资讯，最后说因为搜索票的申请之后，搜索柯文哲家才有 Excel 档，这些的金流才会浮现嘛。这些东西才是真正的事实啊。哪一件事情是跟赖清德指挥的？从来跟赖清德没有关系啊，全部都是国民党跟蓝白合内斗的时候才可怕，直接拿司法做工具啊！不管是现在要蓝白合的时候说哦，你看我们蓝白合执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给柯文哲一个公平的审判。你看，不是都是用司法吗？但是司法不要蓝绿白啊，都不要有嘛，让司法就回归司法。今天柯文哲如果只是一个被告，如果他不是一个前任党主席，如果他已经退休了，他不要再参与政治了，我就会支持他。你在司法上面去争取你的权利，但是你今天不用在司法你不要在司法上争取你的权利，你却透过动员小草这些无辜的小草，每天跟你东奔西跑，然后呢？越来越少啊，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蓝白合，我说你们可以把民众党，国民党只是要民众党的票，不是要民众党的人啊。他也知道宜兰、新北、嘉义这些民众党都会输啊。那柯文哲的能量在哪里？选票上面，总统2028年已经确认没有柯文哲这张票了啦。没有这张票，小草顶多在家睡觉，他为什么要出去投？我支持柯文哲啊！我为什么把我支持柯文哲这个能量要转移到你们国民党的其他人？我说真的，不要说转移到国民党身上了，民众党的小草我非常清楚，连转移到民众党的候选人身上都非常困难。他们只信柯文哲。这个对柯文哲是一种信仰，而柯文哲现在没有在选票上面的时候，柯文哲寄望用他的能量去转移到其他人身上，我觉得是痴人说梦。不然那个博弈给你一个机会，因为那个黄国昌刚刚宣布说礼拜天要上凯道，要去声援柯文哲。然后我们讲的是司法，不是519，别忘记了。国会还弹劾赖清德，那一天国会要筹票。
所以519，我相信民众党一定会动员，因为他们已经预设好用政治干预司法，用政治去声援柯文哲的方式，就是用弹劾赖清德的方式，而这个主张是黄国昌在立法院提出来的。不要，所以不用等到519，这个礼拜天大家就要一翻两瞪眼看一看。他们讲说要上凯道讨公道，叫赖清德这种不要回避，然后不要糟蹋司法。所以在现场他可以检验两个，第一个有多少小草会响应这一段，第二个国民党要怎么表态，国民党要不要用实际的方式去声援这些？来，我觉得上凯道啊，这个还蛮适合的。为什么？刚刚看到柯文哲振臂一呼的场景啊，让我想起小时候我们看到的所有的政府的谈话的最后都是中华民国万岁，好，就是大家会群里振臂一呼，有一个鼓动人心的效果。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摆盘。我现在振臂一呼，我要办这个局，谁要来？好，我们刚刚啊还在讨论蓝白合，糟糕了啊，蓝营的要不要来？对啊，博弈这种第一高票的当然不用去了。哎呦，这两个事情吗？你可以说，如果是那个在边缘的那些，要不要去？可能就会因为白营的提名有一些不测要初选的都会去。对，需要跑民调的啦，需要蓝白合的啦。就是柯文哲当初我们刚才讲嘛，32-0靠我的那些32要不要去？那32当初感觉上有受贿到的，对，有受贿到嘛，我就是因为我嘛，小草才会投你嘛。我们人再少也是有一定趴数，你要不要来？这个就是一般我们讲的点兵点将摆盘嘛，哈。所以这个考验，与其说是考验民众党的所有党公子，或者是现在到底还现存多少小草，不如说就是政治上的延伸性，来与不来，柯文哲都有话讲。看他怎么去圆呐。比如说国民党主席要不要到现场致意？跟赖清德一起这个表达一些针对赖清德，因为他就赖清德不要逃避嘛，我们去总统府嘛，搞不好还会自己散到赖清德官邸嘛。赖清德你不要跑，你在哪里我们就走到哪里去嘛，小草绝对不会散。当他去主打这一个已经要从一般的政治宣示转变成为街头行动的时候，他就有往选举走的潜能量。好，他接下来呢很注定，我们看今天从记者会啦，还有他们所做的这个街头，他都已经锁定了一个。其实，在网络上我们都知道哈，就是有人会形容一些人唱歌哈，就是毫无技巧，全是感情嘛哈。那今天柯文哲就是毫无证据，全是感情。接下来就是你们相信我啦，我就是要跟赖清德拼了。我们注意一下，从判决出来到现在，我们刚才抓了一下网络数据，小草的主要的诉求大概还是都说，其实都是讲同样的话。民进党不要以为这样子可以拿到我的票，我一辈子都不会再投民进党。好，所以就是选举诉求，政治的司法判决的重要性其实正在往下压，直接把能量转进选举才是他们最看重的一件事情。所以当然就是要讲求变现的效率，那我们就可以去想想看，国民党到底礼拜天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最好的态度就是派几个不痛不痒的党高层去现场，致个意就算了，或是没有要选举的立法委员去现场致个意就算。为什么？如果场子非常的热，人很多，是不是反而把民众党的选举气势拉起来？接下来蓝白合更加困难，因为民众党要的牌比较多，白营的议员搞不好他票会比较高。那如果礼拜天下午就只是民众党的同乐会，甚至现场是很寂寥，国民党有去现场致意？不是，我先讲一下，他有申请到路权嘛？他们一定要想办法，这个原则上这是有时间规定的。对，他能不能够成型，我都还要散步，他们能不能散步的？对，走读，他们都是散步的。那走读，那国民党就比较好处理。那走读，国民党要不要一起去读？不期而遇有没有机会？我觉得离立法院很近嘛。一起迎风弄月，拿卷诗书，笑谈诗书都可以。我觉得以黄国昌的个性，他这样宣布就是表示他早就接好了，一定要弄了。对啊，对，那我重点就是在于说，国民党应该不会把它拖大啊，不会让它推得很大，那就让它就是让大家看到民众党的盘就是这个样子。我们跟他保持友善的关系就是之后呢，要任何合作，我们就回到冷静的地方，你不要跟我谈感情。我们来讲实力。其实，在这一点，我认为国民党其实还蛮理智的。今天到现在为止，我们刚才看到，包括博弈在这边啊，我们看到王宏威的发言，甚至看到林涛的发言，非常的一致。蓝白合，接下来如果能够政党轮替，
司法才有公正，大家卡的都很死啊，就是司法才有公正，什么什么。没有做出具体的承诺，所以国民党在这一刻至少还是相对比较清醒的。那就要看民众党的感情渲染可以带动多少非绿的成分。来，博宇要不要回应一下国民党在这方面？那要讲说，包括党中央要不要这明确的表态？那天凯道的时候，国民党要不要派人，要不要什么这些？我想法是，如果凯道真的活动办，而且是合法申请的，这个都没有问题的情况之下，我觉得蓝营会有人去，我觉得会有人去，一定会。到什么层级我不敢说，因为如果这么临时的话，其实会有一些包括首长型或者主席，可能在那个时候会有一些他既定的行程，对。但我相信，如果假如合法的流程、合法的申请，那凯道当天如果真有这个集会的话，蓝营我相信会有人代表出席的，因为去当然了，你说蓝白合这个氛围，当然该去相挺一下，毕竟这还没有定验的东西。但是如果都完全不去的话，我老讲一定会被其他人又拿来做见缝插针，说蓝营就只是故意，只是想要得到民众党的好票，不是要他们的人，只要他们的票。对，我们根本就其实就是不是把他们当自己人。所以就道义上而言，蓝营应该去。但是去也只是挺希望能够司法更加公正，而不是去挺柯文哲个人他到底有法，对，到底是合法还是非法？我认为国民党主席会去了。你觉得郑丽文？因为郑丽文昨天有先大概表达一些那个支援的一些立场，这不是那时候还不知道判多少了，对啊，所以你觉得他会去？他一定会去啊，而且他会在现场讲柯文哲就是清白的，这没什么好说。你觉得他会直接讲清白？他一定会这样讲的啦。所以郑丽文是摆明了要力挺下去。所以我们到底是要相信钟小平的国民党，还是要相信李博毅或者郑丽文的国民党呢？钟小平是主席嘛？不是啦，就是他是告发人。这个对，回过头来就是大家都一直只要讲这个国民党去支持柯文哲，那我们回过头来就讲说，那你奇怪，那你主席怎么不能去叫钟小平，都是你的党员啊？那他还是去告发他？你怎么知道我没有讲过？他那时候还没当主席啦。没有啦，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就代表国民党你在就是说，不管是逻辑或者你给外界的一个错乱嘛。那你其实你柯文哲老是咬牙切齿找赖清德算账，那其实你为什么不去找这些？比如说钟小平吧，钟小平，或者是说你从最早的郝龙斌，然后一直到这个，我淑慧也不好意思啦，反正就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给人家很大的。来，最后简短会。对，郑丽文去到底是对国民党加分，对蓝白合加分，还是扣分啊？这个国民党自己思考了。郑丽文现在已经不只代表的是所谓的国民党党主席嘛，他甚至是代表国民党不同路线的其中一个路线嘛。那如果再跟柯文哲合流，而柯文哲现在又陷入了所谓的徐春英的共谍案的时候，会不会反而是把所谓的中间选民，包含相信司法的中间选民，包含觉得台湾不应该有一个中配立委的不是中配立委，中华人民共和国立委的这个中间选民来去全部排挤出去？这个我觉得蓝白才要思考的事情。来，坤城最后几句话，如果要是国民党主席真的会出席呢？国民党当然这个时候会去送暖，就是说，因为要有蓝白合嘛，不能说这个出事了，那我只要你的票，我人又不到。但是国民党也要想一下，就是说，你们所有的支持者都支持柯文哲这件事情吗？就是中间选民，国民党也有比较理性的选民，他们认为说，那司法里面判决里面也写得很清楚啊，那所以真的要跟着这个柯文哲要一起喊说阿贝清清白白吗？国民党的支持者喊得下去吗？一定都是支持说这个司法都是乱搞啊，都是在整这个柯文哲。我觉得国民党还是会有理性的选民在啊，这个是国民党自己要去思考，就是说，当你跳下去全部都是支持柯文哲，那你就是认为说那个你也赞同说这个司法判决不同嘛，也是不公平的啊。但是不要忘了，我认为在国民党内部，不要说钟小平啊，国民党内部还是认为说柯文哲有问题的人也不少嘛，这个是国民党自己要解决，就是说你要支持柯文哲啊，但是你不要让自己的支持者觉得说柯文哲的确是有问题啊，为什么我们要全部贴在他身上，把国民党全部都摆在民众党身上？国民党自己要去处理这件事情。OK。第一个，蓝白合因为这件事情会变得更加紧密嘛？第二个，柯文哲这个案子出来以后，民众党会面临泡沫化的问题吗？第三个，柯文哲跟黄国昌是现任主席，那柯文哲这个案子如果被判这样，假设没有办法在2028大选前能够在登记以前他的二审有任何比较有利一些的转换的话，那民众党那张门票，那黄国昌吗？
还是有其他的一些考量吗？对于这2颗太阳，我用了2颗太阳，对，那对这2颗太阳，在未来因为这个判决会有任何影响吗？好的，这3个部分，第一个蓝白合啦，其实我看法跟坤城很像嘛。刚刚博弈说，可以解决蓝白合的问题。对啊，我是认为解决了民众党这个问题啊，对，把民众党解决掉了。把民众党解决掉。因为首先是我们是合作，不是合并。对，不一样，是合作上一个有这种问题被解决的叫亲民党啊。我们最近才在另外一个案子看到黄珊珊因此对国民党有意见的这样的说法啊，就是昨天才发生的事嘛哈。当然今天还没有转场，我们可不会带到？对，等一下会谈到。对，徐正英的事。对，但来到现在这个时间点，不要忘了，原来黄国昌在上个礼拜是说，这个礼拜要新北市的民调要出来民调办法要出来。你看现在的格局有办法谈吗？好像似乎不是一个很适合的时间。那还会有一个这种民调或类民调的整合方式吗？这是第一个。会不会采用某些其他的协调方式整合？因为搞不好等你在谈的时候，嘉义结果出来了，宜兰谈定了。那你新北，还有必要去进行这种民调，还要再去花一笔钱吗？会不会用这个方式搓掉呢？这个就有很大的想象空间。然而，这牵动是什么？接下来就要看，就是民众党接下来他的掌舵者到底是柯文哲，再回去冷静想想之后，他还是要站在第一线去玩，还是说柯文哲就此低调，专心对抗他的官司，然后黄国昌对抗民进党这样跳出来这样，所以由谁主政，这一点非常重要啊，就是接下来的掌舵者是再次回到黄国昌手中，还是柯文哲突然奋起说不行了不能这样子，我一定要把整个党扛起来。好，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到，如果柯文哲重新拿回党权的话，他会走蓝白合，至少是黄国昌现在的蓝白合路线吗？从之前的脉络，我们知道柯文哲是认为这有意见，全部跟你比民调，我那不就全部都灭掉？啊，那个现在你比不过我，只有10%，我怎么跟你比过？而且做民调的时候是我被判一审有罪，然后问人家说支持民众党的张启凯嘛，这怎么想都不对劲啊哈！所以我认为，如果柯文哲冷静思考过后，阿北不放弃了，就带着大家一起不放弃。会不会有这个情形？但如果是黄国昌呢，他可能会采取缓兵之计，就好吧，那我就真的拉长，有如某些国民党人所说，搞不好会把整个最后的整合时间一路拉长到5、6月。就是以缓兵之计来争取空间。那最后当然还是会整合啦，这个就要涵涉到我们刚才讲的2028。那黄国昌谈这一个整合，他换的如果不是县市首长，也不见得能够让国民党多留一席议员的空间的话，那么他要换什么？这个就是想象空间嘛。民众党有一总统的门票，因为他有立委的席次总统的门票是握在手中的。黄国昌可以选造成你国民党的困扰，也可以我现在就跟你直接整合掉。依照我过去跟黄国昌的一些幕僚还有他底下的人的思维的互动，他们一向是倾向谈比较偏向交易型的，并不是要去谈这个直接弄一张选票。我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因为过去我们时代力量也有选票，那个时候我们内部在讨论，黄国昌派的就是一直不希望把这个票具体变现，真的派人出来选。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讨论这个议题，我那个时候就想了，不如我把时代力量总统提名办法写出来，写到一半送到那边去审，黄国昌的人就说这个暂时压下来。因为想也知道那个时候时代力量要提，当然提黄国昌，不然提谁嘛？那他的话，这个就会压下来。所以我认为黄国昌应该会采取比较保守的策略。然而还有一点，我必须要接，从刚刚我们一路谈下来，包括杨明他们也有带到嘛，就是他们的内部规章，是有要去，就是不管你是除名或停权，对，就是你要除名或停权，你势必要走一个处理流程。你总不能李珍秀中央委员会说要办，立刻就进中评会，然后你全台湾都看到了这个事件，那大家都已经问了。我们有特别提醒一些媒体，我们认识的媒体朋友，今天记者会要记得问这一题，就是你要不要黄国昌会不会办啊？当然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点到。那请问一下，可是如果要是你喊清清白白，然后记者会的时候说这个案子就是政治案件，黄国昌又直接跟你讲说那个210，你拿210来判他收贿，那个150，那这样子，然后你说，然后另外一边我要启动党纪，这不是很矛盾的一件事吗？对，这会一定会产生矛盾嘛。这就是象征。其实一般来说，我们看到很多党争，其实就是
当你觉得说我这不会办的时候，有人就提案你就非办不可所以看会不会有人去提这个案子，以什么样的角度去提这个案子？民众党是真的全部都是柯文哲派，还是有些人是不同派的？那当然了，我想就是大家也都知道，民众党其实它并不是法治政党，它比较偏人治政党那个规章定在那边本来就可以，它本身就有弹性就有认定，它也没说是1审2审嘛反正就可以去做这个，它也可以判断说柯文哲先停选嘛那重点在于说，接下来因为外部的法律的关系，柯文哲没办法直接去选11月的党主席。如果民众党2026败选的党主席，势必要负责啦，没有不负责的。如果这一次真的败选，皇上下来会是谁接？这个是一个大哉问因为他任期是继柯文哲的上一个任期，其实到11月本来也要到了，所以这一系列的问题集结在一起，牵涉到第一个柯文哲的态度，柯文哲要不要站在第一线去战？那再来就是说有没有他党内的人要去发动一些自保的行动那我们就看他们后续的操作了。OK， 那对于民众党来讲的话，这一阵是不是真的多事之秋？你说包括李珍秀委员，然后从国旗到言行之间，然后甚至连民众党内部都要启动他们的一些党纪的调查啦，类似这些。然后呢，然后徐春英起诉以后，然后续押的那起诉书里头，大家在里面爬出了一堆的东西，然后这里头包括徐春英跟李珍秀之间到底有没有什么关系？徐春英跟老共那个地方，那到底又有什么样一些的关系？全部都变成大家的一些重点。一闪是，如果有人把那个什么关系图啦，全部都拼出来，到底谁跟谁之间？因为那整个起诉书，你如果真的看起来的话，那真的洋洋洒洒。没错，我把起诉书整理一个关系表在网络上这个关系表就是。中国那一边就是有一个上海市的统促会的副主任叫孙宪，另外是中国民政局两岸婚姻主任的一个主任叫做杨文涛杨主任他们指示徐春英除了透过极致有限公司来安排这个所谓的上海的副主任来谈相关的一些沟通之外，另外还跟国民党跟民众党密切的沟通嘛。他们一开始事实上是要介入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包含这个石雪燕后来国民党也把他排到不分区立委，但是不安全名单，所以他们对国民党就非常有意见国民党我本来要支持你们的而且他跟纪凌莲就是黄复兴党部的嘛，就是说我们台中配的票都来支持你国民党，你们国民党要给我们一席不分区立委嘛，结果国民党没有安排在安全名单里面，他们转而支持在2022年就跟黄珊珊接头了嘛，我来支持民众党所支持的黄珊珊，虽然那一年是黄珊珊做无党籍参选，但是黄珊珊跟柯文哲之间的关系民众党支持黄珊珊，这大家都知道，所以透过黄珊珊再接触到柯文哲果然成功的在民众党的2024年。那时候黄珊珊就是不分区立委的提名小组的召集人嘛，就把徐春英打算要放进去。后来因为争议太大，其实这个过程里面很多媒体都说这个徐春英本身有很多统战的因素里面，那这些因素导致民众党现在开始在说，那我会不会影响到我民众党的选票？我干脆提名其他人，而其他人这些人是谁？包含麦玉珍。包含李珍秀这2个人也都是徐春英所指定接班推荐的人选所以这个关系里面包含麦玉珍跟李珍秀在过程里面会不会接棒，或者是李珍秀有没有因为国籍的问题没办法接棒的问题，徐春英都一一跟孙宪跟杨文汤报告所以整个里面徐春英不只是他的不分区立委本来要提名的，后来也担任民众党的新住民委员会的主委，他其实在党部里面把所有党部的状况一一报告，而这个一一报告的内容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借由服务中配家庭事务来建立联系监控国内中配并施予控制，借动员中配之能力跟国内政党所要不分区立委的席次，这个就是他们整个工作计划里面的目的。所以在起诉书里面他写得很清楚，还有很多桥段尤其黄珊珊的角色黄珊珊这几天应该出来说明这件事情因为当然被起诉的是黄珊珊被起诉的是徐春英，但是徐春英在所谓的简讯内容里面很多事情都跟黄珊珊有做相关的报告包含黄珊珊在当选立委之后，他要选所谓的立法院的副龙头这件事情，徐春英说珊珊要去抢副龙头，他之前有跟我说过，然后他报告给谁？也是报告给这个孙主任这件
件事情，徐春英说啊，珊珊要去抢富龙头，他之前有跟我说过，然后他报告给谁？也是报告给这个孙主任啊，孙副主任，孙副主任，直接简讯里面直接就报告给他，然后包含了这个过程里面还讲到说，珊珊有可能等查账之后就会请辞立委，这个跟柯文哲案有关，他也跟孙宪报告，然后说孙宪就跟他说，你应该跟他保持相应的距离。徐春英还说明白，就是说，你黄珊珊这个所谓的政治献金案的问题，不要烧到徐春英身上啊。所以他跟黄珊珊之间，跟这个孙宪之间都有一些密切的联络，而这个关键的人物就是黄珊珊。黄珊珊透过这个安排徐春英担任这个不分区立委，来接触到民众党，然后做了这个新住民委员会的主委，甚至未来的包含麦玉珍跟李珍秀的立委的提名，都是跟徐春英有关的。所以民众党要不要来说明清楚？尤其黄珊珊曾经在不分区立委提名的阶段过程当中，跟柯文哲传了一个赖。说我们的不分区立委徐春英有问题呀，我们要不要跟国台办聊聊？而这句话就成为你黄珊珊、徐春英涉犯所谓的反渗透法之外，这个案情会不会向上延伸到黄珊珊？黄珊珊，你这个中间过程有没有跟国台办的某些人来接触，来安排徐春英或者是李珍秀、麦玉珍来当不分区立委？这也违反了反渗透法的相关规定。如果你接受对岸的指示或资助来影响到国内的选情，那你就是违反了反渗透法。所以只有徐春英违反反渗透法吗？我打一个大问号，会不会向上侦办到包含黄珊珊跟柯文哲？而柯文哲除了自己的这个金华城案之外，他未来会不会也面对反渗透法的侦办？就未来我们都会持续来关注。来，小雨，现在看起来那个起诉书出来，现在变读书会了哈。对，大家都在爬书，所有里面的一些的东西，你有看到什么吗？因为事实上，他那个起诉书没有像那个890几页，然后看那么长，它的起诉书大概35页啦，所以等于说你要看，其实大概1个小时，对，比较容易啦哈。那我先讲，就是说，我看完这个起诉之后，我就压的几个点哦。第一个点就是说，哇，那个其实对台中共的那个对台的渗透系统哦，没有我们想象中。就说觉得他们好像对台湾都有一些误判，其实他有几个指标，就认为说他们判断的蛮精准的哦。第一个，比如说你从这个不管是孙宪啊，或是杨文涛跟这个徐春英的对话里面啊，他就有讲到几个点嘛。刚刚这个义山哥有讲，就说黄珊珊，他说黄珊珊当时的那个查账案，黄珊珊不是涉及查账案嘛，然后他有预判说那个黄珊珊可能立委都没了，所以他就是叫那个徐春英讲说啊，我们人情世故还是要做到啦哈啊，你还是要去安慰一下这个黄珊珊啊。但是他觉得说，那这个人可能就是要切割，要去寻找下一个目标，所以当时他们就有研判嘛，研判说那这个接下来会怎么样？然后譬如说还有包括柯文哲下来之后哦，他们的情资就说，不要找这个林富南，他们觉得林富南很复杂什么什么的，然后还有情资就说这个什么黄国昌会来接啦哈，所以就说他们有一些的这个线啊，其实是抓的就是说蛮细的哈。那另外他还有说就是当时在推中配6改4的时候呢。然后那个孙宪还有杨文涛就跟徐春英讲说，你不要去跟新党的游志斌靠太近啊。他说这个人会搞砸哈，他意思就是说有新党的那个游志斌就是不要跟他合作，他觉得就是会把中配6改4这个计划会搞砸。还有一些啦哈，像是我有一个比较有趣的，就它里面有讲到，就是说徐春英有去找了江启臣。我看那个名字好像还有包括徐宏庭那他找完了之后呢，哇！他就马上这个跟杨文涛讲说什么国民党拎不动，各个心怀鬼胎，自私自利，咱们大陆被他们骗了。我早就说国民党不要统一的，利用大陆给他们资源，然后就说干了几年我也渐渐明白了哈。他说国民党不值得信赖，背后也是有原因。所以今天也蛮多网友就说这个，因为江启臣现在不是要民调了嘛，他说江启臣应该拿这个去跟大家讲，反而救了国民党，对啊，救了国民党，对啊，国民党没有跟他，我们觉得没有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好不好？对，这个是起诉书的内容是对国民党有利的，但是别忘记了现在的国民党主席已经不是起诉书写的内容的主席了。我们现在的主席，你们的现在的主席叫郑立文，好不好？请他们再开一份新的起诉书。就是而且国民党当时江启臣是什么国民党的这个什么干事长之类的，对，所以我觉得很多人就用这件事情就说江启臣哇，就帮江启臣拉了很多票。那最后来他讲说他还有这个 follow 到什么高安国的案子，然后他甚至那个杨文涛还在里面痛骂说高
高安国这个脑残人啊，就是把我们的整个计划给搞砸了啊。那然后所以他就还讲说，这个徐春英如果这个觉得这个苗头不对的话，哈，要不要来躲一躲之类的。还有包括那个武统，当时有那个武统这个中配武统的那个案子 ，OK， 他也认为就是说徐春英要跟这些这个看起来不要靠太近，所以我就说从这个起诉书里面啊，当然就是说。不可否认的，就是他从这个对台的系统，所以很多网友就会开玩笑讲说，那个民众党不是最喜欢讲海选吗？那看起来这个海选现在是不是叫做中南海选？就是你要，就是你就是他们最后的认为，就是说国民党，我觉得是有点 gay 小灯熊题啊，长期要拉拢国民党，可是国民党看起来内部有很多问题，所以不买单的状况之下，他们就去找了民众党，看起来民众党这边柯文哲有意发展中配的这个群体，想要抢中配的票，那另外又看起来比较好操控，所以他们就转而找向了民众党。OK， 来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以后马上回来。欢迎回到新闻面对面现场。好，来，那杨明刚才特别提到说，从徐春英这个案子，包括起诉书里面爬出的这些，当然易善有讲说，包括你说像不管是珊珊啦或什么，在这个里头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的关联性？可是这所有这些，你看那里头，它就是徐春英说什么什么什么这些，可是对大家来看。第一个，你真的跟人家之间会有这样一些的报告或什么类似这些吗？那包括大家也在看说，那李珍秀是不是递补他的？那刚才是小玉吗？小玉直接用了一个海选，对，然后你说叫中南海选，对，那这些对民众来讲很伤吗？首先第一个，我先强调就是说。这类型的案件，因为它是用这什么反渗透法、共谍这样的一个案件哦，去侦办哦，不管今天只要你跟政坛有关，你在起诉书里面露出来的，不管是关系人，你是谁，在这里面你就会某种程度就要受到检验，说你是红的还是什么样的颜色，你就会被检验。好，这第一个。那再来就是说，徐春英，当然这时候我必须说，民众党可能现在庆幸。幸好没有是他如果他是不分区立委还得了那当然，目前对民众党最伤的是什么？是李珍秀徐春英这样了，那你要怎么证明李珍秀没有？我说这个才是现阶段民众党的挑战，因为徐春英对民众党来讲，顶多叫党员，对，而且他反正不是立委嘛。可是呢，在起诉这个时候，我同样的要拿出一模一样的违反廉政透明公约或什么相关的这个规定。民众党可能要对徐春英要有一些处分，要有一定程度的处理啦，否则我认为这个我认为柯文哲的案子你可以用政治案件，徐春英这个案子如果到时候一审或者怎么样的时候，你要把它说成是政治案件，我觉得不容易，除非徐春英是无罪脱逃，就是说这个案子最后是一个乌龙或怎么样可是如果他一旦有事，那这叫春英有事。民众党就有事。OK， 坤城，这几件事情从徐春英到李珍秀，那接下来刚刚讲，照杨明刚刚的说法，那势必要去做一些的处理，要不然的话，尤其刚刚讲像徐春英这件事情，如果民众党，尤其像高层，万一有人知悉或什么，那个更麻烦。所以对他们来说，不管是李珍秀从国旗的争议，一直到最近自己言行的一些的争议，那造成的这些，大家都在讲，柯文哲你还不处理这些吗？我就觉得说，为什么柯文哲不去处理，或者说民众党不去处理这个李珍秀的问题？那本来想说是很单纯的，就认为说那只是政党内部的事情。可是如果按照这个徐春英的起诉书的内容来讲，好像不是只有民众党内部的事情，还牵扯到中国了嘛。所以这柯文哲，那甚至黄国昌都不是在海选之后才认识徐春英这个人，而是在海选之前那就认识徐春英这个人嘛。那所以这个柯文哲跟黄国昌必须要讲清楚说，那时候你们认识的徐春英，那为什么你要跟这个媒体讲说，我们不认识？那你现在反过来讲说，你那时候讲说不认识，是不是要掩盖一个其实你们早就很熟了，而且其实徐春英跟中国那边也很熟。那所以呢，徐春英或是说李珍秀，那个整个都是跟中国有相关的。这个就是现在民众党要去处理的问题了嘛。那甚至呢，这个孙宪还跟这个徐春英讲，他说如果有这个公安部门的证明你应该就可以任公职了哈。然后呢，希望民众党呢要遵守承诺，落实不分区立委户籍呢，由我来帮忙这个解决就好了，你就尽量避免政治议题。
这个徐春英讲，他说啊，如果有这个公安部门的证明啊，你应该就可以任公职了哈。然后呢，希望民众党呢要遵守承诺，落实不分区立委户籍呢，由我来帮忙这个解决就好了，你就尽量避免政治议题。所以讲得很白了嘛，徐春英的这个户籍的问题，或是说呢，这个他可以出任何的一些证明来解决徐春英问题，一样啦。那现在李珍秀的问题也是一样，他的那一个户籍的除籍的证明，是不是也是由中国那边帮忙处理的嘛？因为他的户籍的证明就是跟过去所有的中配除户的户籍的证明完全不一样嘛。那所以就证明说，是不是在他登记为李珍秀登记为民众党不分区之前，其实都还没有除掉中国户籍这件事情，是到后来事情爆发之后，然后中国那边才协助李珍秀处理掉他户籍这个问题嘛。所以从徐春英，然后到李珍秀，你就会发现说，为什么好像这个民众党迟迟不去处理这个问题？因为他没有像马志威过去也是在桃园有参选啊，他也是挂着民众党，所以后来是用无党。可是当马志威因反渗透法被起诉的时候，马上民众党就开除他的党籍了。可是到现在为止，你也没有看到说民众党也去处理这个徐春英的问题啊。好，那李珍秀的问题，到现在为止，看他这样子闹成这样子，我看民众党就算这么多人民调不支持这个李珍秀，但是好像民众党也不去处理啊，不是这么单纯的政党内部的问题，反而认为是跟中国有关系，所以让民众党迟迟不敢做处理啊。OK， 今天柯文哲案子宣判，那17年当然是个重判。这个判决下来以后，那在未来呢，礼拜天民众党已经说要上了凯道。那接下来呢，国内政坛的发展，包括这个案子判决以后，不管是对柯文哲前主席个人的政治生涯，蓝白合之间2026、2028未来会有什么变化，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朋友收看，谢谢我们这边，我们明天见，拜拜。